这节课要教五步拳的第4招跟第5招。那老师先从第1招到第5招先做一次给大家看。第一个并步抱拳，这个是预备动作啊。第1招步隔肘1，第2招弓步冲拳2，第3招步架打3，第4招对步按掌，绕过来按掌，再来先冲拳，再来独立步穿掌，这叫转身。跟小朋友同一面，是再做一次。并步抱拳，步隔肘1，弓步冲拳2，步架打3，先步按掌4，伸过来按掌，退一步，好，再来独立步穿掌5。这是今天要教的动作。好，那在教动作之前呢，我们要先把肩膀活动一下。我们最简单的肩膀都有8种活动方式。那小朋友你们可以练习一下。好，来，老师很简单的说哈，第一种向后绕，每一个动作做10个。好，向前绕。好，向外绕，向内绕，好，再来是向同一个方向绕，那是就向左绕，向右绕，向左绕。好，向右绕。好，再来呢，这个比较困难啊，这个叫一前一后，一前一后，你可以右脚在前，你也可以右脚在后，都可以，就是让身体比较好转动啊。好，那像老师现在是右脚在前面，啊，我的右手要先往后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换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这个动作呢，在我们武术里面呢，也叫做鸳鸯膀子，一前一后，一前一后。那这个在劈挂拳或者是8极拳里面都有很多这个动作啊。当你把这个力量练出来的时候，你这个手一下来，你这个力量就可以做一个，把人家的手都可以拨开，都可以，然后甚至攻击，这都是可以的。好，那为什么要做这个动作呢？因为我们在第4个动作呢，我们就有一个绕臂蹲地啊，所以最后呢再教一个。刚才这鸳鸯膀子你可以试看看啊，因为这需要非常好的协调性，你可以试看看，多练习几次，慢慢练习。那老师现在教武术里面非常常见到的叫抡臂，抡臂呢2手打开，好，那先左手往上，你要记得哦，在这个抡臂的过程当中，2只手尽量都是成一直线，你不要有这个动作，不要只有1只手动，另外1手没有动，2只手都是同时动作，好，1，绕过来，继续绕，2回到原本位置，然后就换边了，3、4回到中间，好，再做一次哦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这是抡臂，分解动作。那老师现在做一个快一点的，那你们可以练习看看啊，不一定要跟老师一样快啊，但是可以先做试试看。好，来，预备。你可以试看看，看你可不可以跟上老师的动作。哦，你把肩膀都活开了之后，你要做很多动作的时候就会很轻松啊。好，这是今天的基本动作。
抡臂，还有活臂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开始教第4个动作，叫做歇步按掌冲拳。好，我们先把前面3个动作再做一次啊。第一个动作抱拳，好，1马步隔肘，2弓步冲拳，3马步架打，这手往后拉，冲拳。好，这个拉回来之后呢，这只手右手就继续往你的右边走。啊，这时候身体转过来，身体转过来，好，然后转过来这手弹下手，蹲下来之后换这手按。好，这时候退一步，脚退一步，好，然后蹲下去冲拳。这个动作比较复杂一点啊，所以我们再做一次。右手继续往右走，人家的手拨开，好，拨完之后换这手继续按着，按人家的手，好，然后退一步，坐下来，冲拳，好，再做一次，1转过来，2退一步，好，退一步，冲拳的时候往下冲拳，这手顺便收回来。这个是一个力量往下打的动作，好，这个步伐叫歇步。好，那我们可能要重复个5遍到10遍，小朋友才能够把这个动作熟悉。那我们接下来大概3分钟的时间，小朋友可以自己练练看。好，我们刚才已经教完了歇步按掌冲拳。那我们现在要教独立步穿掌啊。那我先教穿掌的动作。穿掌的动作呢，它其实也是有一个按掌完之后再做一个穿掌的动作。穿就是跟冲拳一样，但是它是掌，它是用指尖，它是要戳攻击人家的喉咙或是鼻子或是眼睛，这个都可以，这是穿掌。那所以第一个人家攻击过来，第一个你要先拨掉，拨掉完之后换你攻击他，好，那你左边、右边、左边、右边都可以练习一下这个穿掌的动作。好，那独立步呢也很简单，独立步就是把脚抬起来，一只脚单脚独立。那我们抬的时候呢，要注意，要往你的中间靠，你不要就直接抬起来啊，我们要尽量往你的中线，这个脚还可以顺便保护人家踢过来的脚，所以这个要稍微斜垂，然后脚尖要用力往下绷，这样才会肌肉绷紧，然后这样才会保护你的身体。好，我们再做一次哈，我们先做一次独立步。好，1右脚抬起来，好，我们再练左脚2，左脚抬起来，再一次1。那抬起来的时候身体不要晃动。保持身体不要晃动，都是往你的中心线靠。好，OK， 我们手跟脚的动作都学完了，我们现在把它结合起来。我们刚才是这样子，好，老师先换一个方向啊，我们等下会面对你。好，这样下去之后呢，下面这只手再做一个按的动作，好，身体站起来。然后呢，身体往你的右边走，右边走，好，穿出去，抬右脚，好，再做一次，接一个按，好，这时候眼睛要看你的左边，因为你的攻击你的人在你的左边，所以你眼睛要看他，你不要穿出去，眼睛看前面，这样就不对，好，那我们现在从第一招做到这里。抱拳，马步隔肘，弓步冲拳，马步架打，歇步按掌，然后再来是独立步穿掌。好，这是今天的动作，我们再做3遍。那同学呢，你可以一直在重复的看我们通常呢会练10到20遍，才可以把这一整套的动作给熟悉。那老师带着你们做3遍，那你们可以把这一段一直重复的
观看，看哪里有不清楚的地方啊。好，抱拳，腹隔手，腹部冲拳，下打，肩部按掌，无力部穿掌。好，老师背对你们，跟你们同方向，再做一次。来抱拳，腹隔手，腹部冲拳，腹下打，肩部按掌，无力部穿掌。好，最后一遍。抱拳。合手，腹冲拳，腹下打，肩部按掌，无力部穿掌。好，请同学们呢反复观看练习，一直到你可以不用看影片，也可以完成这边的动作。谢谢大家。